用黄焖酱炖的这个，然后一起炖的乌龙果，好香。这个鹿茸菇的链接在下方，炖肉肉很好吃，也炒着吃也很好吃。叶毅他们家的，湿乎的时候拿冷水给它泡发，泡发以后你可以炖鸡、炖鸡肉、炖汤，可以炖肉一起吃啊，希望可以试一下。我这一袋是250克的规格。七色草。